并没在里屋，你进去吧。别怪我，如果再见不到我，也别怪我什么都不说。一段缘要多纠缠才算勇敢，总是人中散也无憾。他的身体已无大碍，子晴你别紧张。夫人，跟他来的人呢？主子，怎么了？快起来！他怎么了？还好，脉象还算平稳。你们不是去采药了吗？哪里是采药？这些人要把我们给杀了！你胡说什么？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主子。山庄血灵草无故出现在我们房间，然后这卢家大小姐就硬说是我们偷的，他们不分青红皂白就把我和老顾关了起来，这也就罢了，如今竟派李管家来杀我们。胡说八道，我娘素来为人宽厚，怎么会因为此等小事就来杀你们？证据呢？娘，这两个奴才不仅偷了我们家东西，现在还血口喷人，咱们之前罚他们真是一点都不冤。胡说，我们跟着主子天下什么好东西没见过，纵使什么珍贵药材我们即使要用也不会下手去偷。主子您得为我们做主啊。你说没偷就没偷，证据呢？那你的证据呢？当时雪灵草就在他们屋子里，那不是证据是什么？那也就是说没有人看见他们偷雪灵草了，万一是有人故意栽赃陷害，谁要栽两个奴才的赃？夫人，此事有疑点，还请夫人和家主查明真相。你放心，待家主回来定会明察，给你们一个交代。多谢夫人。还有，即便他们两个人犯了错，我夫君还病着，你们却把他们两个都关了起来，身边没个贴身人照顾，此举是否有些不妥？其实我的女儿素影和姑爷江晨一直在旁边伺候着，绝没有怠慢。江晨就是那个在码头不让我进山门还想对我大打出手的卢家大姑爷。你说你把他怎么了？没怎么，只是他没有礼貌，张口闭口让我滚，我让他赔礼道歉而已。子晴啊，可能是有些什么误会，我这个大姑爷江晨确实平时言语行为有些莽撞，如有得罪请您海涵。娘，你怎么不分青红皂白就冤枉自己姑爷呢？江晨负责看守码头事务，遇到不清不楚的人自然是要多问问的。哎呀，大姐，这块就是你的不对了，子晴好歹也是念北的夫人，这虽然未经邀请擅自登岛失了礼数，可也不算是不清不楚吧。你想着谁？影子。在。你刚才说杀人是怎么回事啊？李管家说是奉命行事，至于奉谁的命？你血口喷人。没听。杀人？李管家为何要杀人呢？啊，我听小厮说好像是李管家平日里与尹侍卫结了些私怨，所以就想趁他们受罚杀了他们灭口，谁知不敌又怕爹回来责问就逃了。你胡说，我和李管家私下就没说过两句话，何时结的私怨？这分明是影子。夫人，此事就当是误会，只要人没事就好。子晴，你能体谅就再好不过了，你好好照顾念北吧，我们就先回去了。
走吧。慢着，事情还没完呢。你说，你把我夫君怎么了？是不是他要教训你，你不服气，引起了争执？你错了，你的夫君还没有资格教训我。我要揍他，他怕挨揍，主动赔礼道歉的。你算什么东西，还敢给我夫君没脸？你们两口子要是有点本事的话，还能躲在我们家来治病，惹恼了本小姐，通通给我赶出去。梅婷，我不管，你和爹一心向着这几个来路不明的东西，今天我非得好好教训你。梅婷，大姐，大姐，大阿姨，平安，平安，平安，大姐，你居然敢打我的玄堂！快给我回去！快给我回去！平安，让他回去。子晴初来乍到，没想得罪大小姐，还请夫人见谅。子晴，是我叫你无方，让你见笑了。不过国有国法，家有家规，我的女儿冲撞了客人是她的不对，待老爷回来定会家法惩治，请你放心。夫人言重了。北月，好久不见。天阙，一切都好。可是，你为什么还不醒过来？君美元，你快点醒过来，好不好？娘娘，娘娘，江晨和陆梅婷被赶到山下了。我猜到了，即使我不去找他们对质，卢家主也会给我们个交代的。整个卢氏山庄，只有卢家主对殿下是一片真心。他将自己内宫的70%输给了殿下，却没有丝毫的迟疑，真是令人叹服啊。那卢夫人呢？卢夫人也是真心希望殿下痊愈，就是耳根子软，少不了被两个女儿牵着鼻子走。顾太医，北月一直不醒，你确定是有人给他下毒了吗？我确定。哎，只要我寻意不惊，我从头到尾排查了无数遍，就是不知道是哪一种毒。这人的体力已经复原了，可就是不醒。保护殿下。是。出来吧。哎呀，你来干什么？小晴晴，你一来就欺负人家女儿，还把人家赶出家门，你这个女人，主我使不得了啊！哎呀，我还好没有娶你做夫人，我要是娶了你当夫人，那我爹娘得活活被你气死，真的。你到底要干什么？啊，在下只是路过。路过？嗯，从人家房顶上路过。小晴晴，你来了就得罪人家女儿，你这，哎呀，违背了做客之道啊！我好好教教你何为做客之道。做，哎哎，君北月中什么毒？你想不想知道？君北月中毒，你怎么知道的？在下虽是个兽医，却饱读诗书，精通药理，这些牛马呢，肯定不在话下。但人嘛，小生刚才从房上仔细看了一下，也明白了几分。别啰嗦，快说。他中的是药毒。药毒？嗯，这卢家可能有内鬼呀。哎，
这是落丹草，三碗煎成一碗，每一个时辰服用一次，嗯，应该就会好了。真的假的？信不信由你。你到底是什么人？怎么什么都知道？你记性怎么这么差呀？我不是跟你说过吗？在下百里尾生，上通天文，下通地理，这龙渊大陆没有我不知道的事。哦对，流仙岛过一段时间还有场琴会，我还会来的。不要说我为什么跟着你了。嗯，哎呦。怎么样？娘娘，请。没错，娘娘，从药理上来看，这若丹草八成就是解药了。现在殿下脉息大转，只要大量进补，苏醒指日可待。太好了，这百里尾蛇真是太神了。只是这草药，他只给了我两株。要不我现在下山去药铺多买些回来。等等，北威被人下毒和即将苏醒的事，千万不能让任何人知道。啊，娘娘，这若丹草啊并不是难寻之物，我上山上采一定能找得到。嗯，等殿下醒了，一定会查出是哪个狗东西下的毒，到时候也会把用血灵草栽赃我们的人一并拿了。哎，不用殿下开口，我们也知道是谁。我们被关的时候只有那个江大女婿和那个二小姐看着，但我们现在没有证据，不能打草惊蛇。顾太医，你刚说殿下虽然昏迷，但还是有知觉的，对不对？啊，殿下现在徘徊在未醒和似醒之间，虽然未醒，但知觉肯定是有的。那我来他是知道的，我跟他说话他也是能听到的。啊，能听到。娘娘，我现在就去采药去。嗯。哎，老顾，我也去。啊。君未月，你快醒醒吧，你要是再不醒的话，我可要忍不住把这卢氏山庄给踏平了。你也不想看我大杀四方吧？到时候可别怪我。君北月，我们的约定还没履行完呢，你可不能赖账啊。你就知道约定。你说什么？你再说一遍。君北月。